据港媒报道，赌王何鸿燊四房女儿何超莹今年年初宣布有喜。怀孕七个月时，何超莹说过预产期在九月，但因宝宝营养太充足，不排除会提早开刀。而今日有消息指何超莹提早两周开刀，顺利生产，母女平安。有港媒联络上何超莹，她回复承认已产女。她说 Thank you， 我刚刚才睡醒，有什么找我妈妈吧。